这死甚不通便，只想着报仇，家都不要了。把师兄的东西吐出来。奴家来迟，大王受苦了，他们没一个肯来。夫人罢了。两位上仙万望垂死，饶我儿一命。这孩子是西方夜叉部仅剩的一缕血脉，身世之悲惨离奇，世间罕有。他现在已无还手之力，若能放他一条生路，我罗刹女与大力王情愿潜心隐性，做官修行，连同一对儿女永驻火焰山。我夫妻两人甘心代他受罚，如果上仙不弃，这把宝扇也一并送上。有进处有火，无火处无进。知仇不报，何来修行？他们想看的，正是如今我们跪着的模样。熊皮，你戴罪立功，赐饮一顿。雕鼠，你替天行道，耳朵拿去。黄梅，你重振旗鼓，鼻子收好。白眼，你忍辱负重，舌头留下。牛魔，你大义灭亲最是不易，他的身子留给你了。
宁，真是晦气到家了。这一辈子就没选对过一次。牛哥，你省些力气，我们还要杀上天去擒那玉帝老儿。此子看着像是天兵头领，牛哥，你把我垫后，我去会他一回。我知你不情愿，可我又何尝不是勉强？那孩子是他们逼我吃了子母河的水，借腹而生。若无那只猴子，我们本可当这一切从未发生。你我从此两地分居，各自清静。老匹夫，你早知我身世，为何还愿做他们的狗？孩儿本不想与你恩断义绝，你若还念一丝骨肉情分，就该把那东西交付于我，放我回去给同宗报仇。大王，这把扇子送与那狐孙，叫他退兵去吧。你弟我叫下了，你儿我送人，今日你婆娘那柄扇子我也要定了。任师父修正过，只有这条路是留给我们走的，长兄还不明白吗？猴哥，那老牛的小娘子也被我一耙戳死了，拨开一看，原来是个玉面狸精。我死后花的东西旁
不得。夜叉毕竟是八部战力之首，纵然铁打的筋骨死个百十回也合情理，可那小鱼儿小车子为何也打得这般狼狈？风风火火，云里雾里，你所见即是你所愿，若不是心神不安，怎会被自作聪明的孩儿所骗？急之亦不暇，缓之或自明。下次没了悟能，你还能悟空吗？